朋友们在加拿大渥太华，太冷了，就受那个冷死了。哥们们、姐妹们、爷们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那个炒猪猪喜，就是说炒猪不吃饺子。春节那快到了，所以那个我也祝你们过年好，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阖家幸福，恭喜发财，还有呢，牛年大吉，朋友们。不想说再见。许初十九岁，牛来报春时，金牛带着快乐幸福来到2021年，愿新的一年吉祥如意，牛气冲天，让我们继续一起合作，一起繁荣，一起进步，牛年快乐。我的中文名字是彭家荣，其实在2020年之前，我在中国生活了15年，也算是经历了15个春节吧。按照传统生肖来看，我应该是属牛的，今年也是我本命年，今天正好是中国最重要的节日春节。再次祝手机前的你春节快乐，牛年吉祥。